慧琳就是去突袭的时候就发现啊，就有一对女生，你知道吗？包里什么赛后修护都没有，全部是彩妆。然后像那个小可的话呢，他们还有一点赛后修护的这个意识，就说可能要像沐浴乳啊，或者像淋浴乳这些产品，对吧？都有一个修护的一个功效在里面。然后还有一些，还有一组是有那个绿豆汁的，对，其实绿豆汁的一个喷雾，还有绿豆汁的一个泥浆面膜，就自己来敷上。他们有这样的意识。像他们就是用的，可能就是用的我们这个东方宝石的这个淋浴乳，它比较清爽，适合就是来淋浴来使用。然后这个呢叫做沐浴乳，然后它适合来做泡泡浴啊，这些就是说深度的滋润效果更好，它泡沫要绵密一些，要更丰富一些，可能是有一个更浓郁，对，浓郁的感觉啊。对，这个更清爽，对，这更清爽，就适合冲凉啊，这些一下就冲走了就 OK 了。就是男生可能随便洗洗，实际上大家可以看它的这个图案上男女都有，实际上它这个是男生女生都可以使用的这样的一个福利。而且里面有一个很珍贵的成分，这个我要一定要说，它非常有来头，这个叫做东方宝石系列，它的成分来自于东方。我特想知道，就是它是意大利的品牌嘛，为什么叫东方宝石呢？对啊，就是因为它的原料来自于东方，它这里面的一个主要成分叫做水莲花。而且关键是无论是男生还是女生，在你使用了之后啊，连续使用一段时间，配合它的这个，我特别喜欢这个身体乳。哎，这还是那罐我用过的吗？对，是很好用，很好用。大家看见啊，像一块奶酪一样，奶酪啊，怎么说？但是呢，很快就可以化掉，而且马上水分感很强，一点都不腻。然后轻轻的这样一涂就行，而且滋润度很好，而且不会黏腻，男女生都适用，一点都不油的。对，一般情况下呢，你只需要，通过这个滋养霜来搭配一个淋浴乳，或者说滋养霜来搭配一个沐浴乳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它比较绵密，因为有一些人他比较喜欢这种绵密的感觉。那像男生啊，有一些或者说夏日出游我不太方便带这么绵密，我就带一个淋浴乳，清爽一点的会 OK。 而且里面还有个成分是洋槐花，它也是很好的一个滋养我们皮肤，帮助我们皮肤镇静啊，然后就是说滋润的一个成分，非常不错。